好，现在9点半，正是我们的水漾森林。嗨，打个招呼嘿，跟我们全世界广大的粉丝说嗨。他以为是熊，我们逃出来了。看我讲hello。这辣神还好啊，你是五爻间女王哎。慢慢来。好。你好啊，哟呼，阿蹦，陆区山前锋，好录一下这个美丽的山景。乌龟，好走。我其实我们的雨鞋，我觉得它柔软度比那个我觉得穿起来真的比那个登山鞋好。我现在根本不管它脚问，我那边会吃饭，脚根本过不完了。右脚没力，然后都用左脚。Say hi。都用左脚在施力弄呢。好吧，走吧，快到了，快到了。美景就在前面。好了，你看，我们早上9点半开始走，现在下午5点半，我们终于到了水漾森林。有没有？还没哦，哦，还有空拍机哦。我们去那个啊，去湖边一下看看。啊！哦，晚餐开动喽！耶嘿！看，我边无够咸，你们那水有无？不是，我的辣椒有咸。哎，你们猜，可以的，关火，然后先倒汤给阿凤，不用给他面，因为他的米饭。我看他汤往后退，你先把面拿，这样子。因为他面很少。去外花嘞，去两个爱花嘞。你们要吃饭吗？因为我看不是啦，你那个让2个队要看花嘞，几个就是这样。不是你来扶那个啊，你扶那个把手啊。我扶把手。你不扶吧？没有，他扶。其实应该蛮稳的，你不要去推，你不要去推到就好了。这桥洞不是开玩笑的，没水池的。我把它全部捞了，我们2个再做，那你再帮阿凤倒汤嘛。如果不够咸，我可以加我的辣椒。我觉得它应该蛮咸的，我觉得它没有，因为它这个正常，里面那么多化学的东西，它正常来讲水没有这么多，你知道吗？意思不？然后我上次吃，我就是照它的那个比例有没有？很像那个伤筋那个。你弟兄来阿凤倒黑波小粉呢？你倒，那你自己倒，你自己倒。有，因为我这边过不去啊。拿着。他唱。到的时候好想哭出来，好想哭出来，好想哭出来。我想哭，但是哭不出来。我想哭，但是哭不出来。喂，真的吗？真的。很感动，对不对？快到了哈。好累哦。好累啊。好来，你们猜，你捞面过去。好了，这个水漾森林搭帐完毕了，那个晚餐也正在进行。你看，这个叫做什么？酸辣粉。我觉得它有淡薄像米海辣，可是吃起来都嫩嫩啊，流水。可是我觉得味道是蛮不错的。美美的水漾森林，早点的话，这个更美。
好，8点45，回仁庭。I was breathless, my heart restless. Every turn felt like it was wrong, but I kept going to show I was strong. Pushing to my own song, but you came, you made me see the weight I put on me was too much, too tough to heal. I needed time, I needed to be still. You came, you made me see 假什么？ the way 银， I put 然后 on me. 姜鸡饭，这个是吃完之后上人会破皮乖乖。你去吃面泡掉。然后我跟你讲，你待会晚一点有没有？如果中途还有饿有没有？你那不是有饭吗？我这边有那个浓汤啊，有番茄浓汤跟那个味噌。没有，如果说我们已经快到了，有没有？然后时间还够，又肚子又饿，那个鱼夹，或者说我们加完油也可以吃一下。然后待会再给一点水。 要不然你就和我 Kiki 来麦当。有啊，讲安尼肉肉长安尼。有啥安要拉无？你也煮面啊，变讲你即摆你食用即卡，你现在都要吃下干话，我要来做这个。啊，反正我就把我的帐篷那个在外面挂的冰箱中了。没有视野影响。Hello。 早午餐加咖啡，你自己一个哦。哦。而且是你知道，就求救那一个啊，就求救那一个啊，你没跳呀？你求救吗？今天早上还有人在讨论你。 然后呢，隔壁的就喊说好冷好冷好冷，只有热水。他在问你哎，因为我真的一直抖。我本来想说冷，很冷，然后就会睡着，不可能啊！结果就想到卖火柴的小女孩，不可能。拜拜，拜拜。 无后盖啦，真无后盖，我咧后盖，大家你的全部配件完全拢无相了解。你当作佚佗。嘿，当作佚佗。 Do we go is a question to ask.
来，乌鸡本过来，这边。快到了，快到了，干巴的！好了，现在是下午的2点45分。我们从山上走下来，大概是总共是6个小时，包含中间吃饭。那今天12月31号，重装完登水漾森林，作为今年107年最后一天的美好 ending。来，恭喜2位重装完登水漾森林，恭喜喽！无言恭喜你啊！今天是12月31号，你作为107年一个美好的 ending， 你有什么感想要跟我讲一下吗？我快死了，我可以升天了，我真的可以升天了。Street alone. Her head was down, face locked onto the phone. And I wished I had a number so I could be color unknown. And then I tell her to look into my eyes and never let it go. I saw the guy that she was waiting for.